便宜难道真的就不能用吗？有些入门声卡搭配动圈话筒调小了，不是声音响度不够用，调大了就是有额外白噪音。一些入门的声卡推动圈话筒比较费劲。今天我也给大家找了一款比较便宜的小鞭炮类型的话放，来自于传声者的这款小鞭炮，一张红票的价格，这次真心是人人都能整得了的了。包装非常简单，纸盒包装。里边包含收纳袋一个，小鞭炮类型的话放一个，没有用的一个不送，不用读系列，还有一个专门的收纳袋。没想到在这个价格区间的东西，竟然还送了一个收纳袋，这也体现出来用了一点点小心思。干燥剂一包，加28个 dB 的这么一个小东西，这是来自传声者的小鞭炮类型的话放。今天给大家试试这个，简单的做一下前后声音的对比。现在的话，我并没有插上这个传声者的 HD1的这款小鞭炮，现在你听到的声音是来自于声卡直推这支动圈话筒的声音，1、2、3、3、2、1，这里是萧然。然后我们现在并没有去用这个传声者的这款小鞭炮，声卡直推的话，声音表现是这样的。你可以看到，当我在转增益的时候，已经把这个增益转到底了。下面的话给你换上，让你听一下前后声音的变化。1、2、3、3、2、1，这里是萧然啊。我们现在的话，声音就是使用上了传声者的这个 HD 的小鞭炮，它能够把你用不上的48伏转化为对动圈话筒的增益，调整增益的位置，由原来的转到底变成了这样，声音品质就是这样的声音。我们可以听到整个声音的表现还算是比较干净的，声音并没有明显的额外的杂音。1、2、3、3、2、1，如果你的声卡是推不动动圈话筒的话，那么可以考虑收这款产品。总体来讲，在比较入门的价格里边来讲，推动圈话筒，比如你像 SM58这种的比较低灵敏度的动圈话筒，推起来的话，整个质感的话表现还是可以的。还有一类客户群体，我觉得使用这款产品也还算是比较不错的推荐。如果你是使用手机声卡，比如说你像 ICKB SO8这种的，推动圈话筒推不动的话，那么选择这款产品仅需花了不到1张的价格的话，也可以获得到一个比较不错的声音表现。整体来讲的话，也算是在这个类别里边来讲比较经济实惠的产品。这就是这样的一个声音体验。我相信的话，如果你有对这方面有需要的话，那么你可以考虑一手，整体来讲表现还算是比较不错。好了，拜拜。